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我是阿文。今天的钓鱼环境有挑战性，吹的风起码有北风5、6级，风力很大，又走水。然后今天就继续用我昨天分享给大家的这个新的跑圈，用棒棒糖的胶管来制作的大口径的跑圈，来给朋友们分享一下今天的钓鱼实际情况、真实情况。好了，现在开始。来了一个顶漂土灵，这个灵敏度好很多啊，浮漂的信号很清晰。哎，下去就顶漂啊，哈哈，小罗非呀，这吃口真的很清晰，指甲飞的非常明显的浮漂信号。哎呀，顶漂啊！看看这种信号，这种那么小的罗非，顶漂，出口清晰，信号良好。土灵多好啊，多漂亮的土灵啊！看它，再来一个下顿，多漂亮啊！应该是三角鲫，真的是，看这种信号就基本上能猜得出是什么鱼。青顶漂。啊，那么小的罗非的信号都那么真实啊！顶漂，中鱼的啦，三角鲫，出口真的是非常清晰，这种信号完美的一个钓鱼方法分享，感谢朋友们。那么大的风浪，信号很真实，鲫鱼一尾，大家看到这个效果了吧？很好的这个钓鱼效果。青顶漂，小罗非不用猜，小罗非出口信号非常真实。再来一条，这个感觉吧，哎呀，稍微大一点的罗非，罗非普遍都以顶漂为主，跟土灵很像。那么鲫鱼主要是有点偏向黑漂。来了，看这种颤抖的浮漂信号，偏大一点的罗非。再来一条，看到这种信号，太漂亮了。有点大哦，土灵，太漂亮了。哎呀，这条土灵啊，够大够爽啊！再来一个下顿，这条不小了，不小，这条真的不小。看看是啥鱼，是什么鱼？看一下，一样还要线，还要卸力，慢慢溜。这条不小，我还没开超网呢。好大一条清道夫啊！哇，真的大！我0.4的角线啊，还好，质量非常过关。哎呀，卡到它的那个翅膀了，它会把我的线伤了。哦哟，这条清道夫，我的天哪！看看
0.4的0.4的线直飞呀、清道夫啊，哇，哦，哎呦，0.4，你看质量好的线就是不一样。这条清道夫够大啊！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就收竿了，看看渔获。换了这个新渔户，以前那个渔户烂了，跑了很多鱼，然后换了一个新渔户，倒出来看吧。有鲫鱼、土鳞、罗非、三角鲫，这个就是今天的渔获了。OK， 我们把鱼放回去，我们下次再来钓鱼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